陈教授咧吼，啊，这个时代啊，陈老师啊，执行长廖林丽玲咧吼，啊，佮各位先进咧吼，啊，各位贵宾，啊，今仔真欢喜咧吼，我佮有这个机会来甲各位报告啊，有关于这个五都的选举交爱荷华的关系咧吼，啊，我个人伫这个爱荷华啊，这一年半来咧吼，我继续咧观察爱荷华这个进展，啊，我嘛听到真侪专家。讲到这个爱荷华，伊将来会对影这个选举的影响，啊，这个五都的选举选了嘞吼，啊，真侪咱国内的这个政治的这个政治学的专家嘞吼，无论是林卓水委员嘞吼，啊是这个啊文化大学的杨泰顺教授嘞吼，啊是这个淡江大学的张五岳教授嘞吼，啊是搁咱这个中国嘞吼，这个中国社会科学院。徐克里这个学者咧吼，因拢去讲到这个啊五都的选举啊，是安怎支持民主进步党的票数会超过国民党这么多？啊，伊有真大的成长。啊，因主要的讲法啦吼，伊是讲适中啦，适中就对了吼。啊，适中咧吼，这个啊，因的看法啊，我感觉讲我真赞成啦。啊，我从伊个看法啦吼，啊，改做整理，啊，配合我对爱荷华的了解呢吼，来做一个解读，安尼就对了。啊，其中张五岳啊，这个教授等于即个政治即个学个专家呢吼，伊嘛有测啦，讲伫2012年即个总统大选啦，爱荷华会变成双方即个啊攻防的主要的即个聚焦点就对了吼，啊。这个东西我说啦，用爱荷华来做辩论就对了，咱台湾人会变起来做总统，咱政权会搁退回来，所以说我赞成啊这个讲法啦吼。啊，我是安怎会安尼讲呢吼？因为咱对五都的选票的成长，交啊这一年半来立法委员的补选啊，县市长的选举，你甲看这个票数的变化，这个支持民进党。我个人不是民进党员啦，只是民进党的势力咧，对南部到中部、到桃园、到新北市安尼啦，有真大成长。啊，是安那有真这样大成长咧吼？这有学术的理论伫个啦。这个根据这个克鲁曼咧吼，就是美国去年的这个啊诺贝尔经济学奖伊的讲法啦吼。这个自由贸易区的形成咧吼，有两吨人的得利啦。一吨人就是有技术、有资金的啦，另外一吨就是较落伍迄个国家的劳工啦。啊，这种理论啊，伊实际上会变成什么结果呢？这个自由贸易形成了啊，有一个所在会变成一个核心啦。啊，这个资金啊，交技术的对遐去汇整啦，变成核心啦吼。啊，资金交技术人才去用区别所在，就变边陲啦。啊，这种这个经济现象呢吼，咱伫看到伫国外吼，爱尔兰吼，交德国的发展啦吼，会当甲做一个印证就对了吼。我拄啊真欢喜呢，我这礼拜三伫江天君个阿星的节目啊，我用差不多20几分钟讲到爱尔兰交德国的发展吼，就是这个核心交边陲的理论的这个效用啦吼。哦，我真欢喜，我拜四啊，报纸掀开看到。自由时报的民意广场内底有一篇，咱的前国际顾问黄天林顾问啊，伊写的讲法竟然跟我完全雷同啦！我拜三讲，啊，去那边拜四出来，完全一样。所以讲，我感觉讲，我所讲的应该是正确。啊，我甲各位报告，那是安怎呢？吼，爱尔兰人是欧洲人上个骨力的，这个国家的人民呢，吼，交德国人非常的相像，拢足骨力。啊，爱尔兰呢，吼。在1973年加入欧体啦吼，啊，伊加入了到1992年开始就无，较早人讲伊是欧洲的乞丐，是做农民的啦，种农的啦吼。到1992年啊，开始发展经济出好，到2007年金融风暴啊吼，外资无过入去了，伊的银行崩盘啊，伊这制造业衰落咧吼，人民真世界都。到14%啊！本来伊伫1992年到2007年，人讲伊是 Celtic Tiger， 这个 Celtic Tiger 发展迄经济是
经济基础就对了，欧洲上介好。啊，是安那到2007年会放落来了，无法多个起来呢吼。因为呢，伊打加入欧盟的时阵，1992年、1995年到2007年这段时间，伊的经济成长率非常的悬的时阵啦。迄阵德国呢吼，虽然已经统一，但是呢，西德只个无用咧救东德啦。所以迄阵的西德，伊的国力去予东德救落。伊的失业率，德国我到2006年，我去德国做研究的时阵啊，迄阵德国的失业率12%啦，2006年。但是德国经过这十几年的努力呢，已经成功把西东东德救起来啊。所以德国伊的这个经济状态，这是欧洲上介好，就是伊的失业率最头6%，跟咱台湾差不多。吼、哦、啊，伊的购买力非常的高，所以伊即马因为东德甲西德统合了。伊个技术，伊个中小企业，使得德国正是变成欧洲的核心啦。所以讲，爱尔兰的成功是迄阵啊，是德国还袂变核心。德国变核心了呢吼，爱尔兰的人呢吼，佮安那骨力，因为伊个政府吼、哦，去采取一个政策加入欧盟呢吼，伊虽然话交希腊、西班牙、爱尔兰拢小小拢变做边陲啦，迄、那个资金交人才拢去予德国吸去的，所以进德国真系真好。所以这吼、哦，咱安尼甲看起来吼。哦咱一个话落实落了啊，咱台湾的资金甲人才足紧的拼去中国的华中华南啦，咱台湾会变作叫海南岛、云南哦，啊，这个甘肃、陕西小省变作边陲啦。所以讲是啊，咱才会反对这一个话，反对这个这么严重。啊，各位你也甲看安尼嘞吼，咱去年嘞《自由时报》昨个报道啦吼，咱去年的这个上市上柜的公司啊吼啊，去中国投资的金额。得今年的一半尔啦，就咱今年去中国投资的金额已经啊加倍啊，就对了。所以这个速度搁累啊吼，咱台湾真紧失业率吼，咱的薪水啊下降，失业率的增加啊，对咱啊台湾人民非常的不利。而这届五都的选举内底吼，咱对四中甲看出来了。第一中啦吼，就是中小企业，中小企业吼，各位老咧做这个中国生意的。诶，中小企业啊，吼，啊，你，咱卖甲讲，伊是中间选民啊。基本上，我无赞成有中间选民这个物件。若这个有去中国做生意，交中国的利益结合的家庭就对了。你去啊，拍花博啦，拍这个政马政府话无灵啦，话浪费啦，拢无效。因为伊个人的利益交国民党的政策、西进的政策是结合的时阵。你佮讲即个啊，侯龙斌花博开偌侪钱，伊讲无效，迄是开台湾人的钱啊。我个人，我甲国民党人行小上的路，我会当趁着中国人的钱，这才是对我重要的。所以讲，这种中间选民啊，这毋是中间选民，你安那甲讲无法度。但是足侪台湾的中小企业啊，咱有123万间的中小企业，内底真侪制造业佮服务业呢吼。各位，ICRT 这个电台啊，是上紧拿的。听 ICRT 有法度听 ICRT 的听众，拢较侪企业家啊，这个受得较个诶教育的吼。各位 ，ICRT 的有一个广告啊，是中资集合啊，咧做广告讲哦，中小企业对咱台湾的贡献偌大，伫国际整合的环境内底，伊需要政府的协助啊，技术的提升。伊迄个广告吼，咧替中小企业讲话，因为中小企业会去互恶化啊，这个用着真大的灾害安尼啦吼。啊，所以中小企业即届，咱来看丰原这个地区啊。丰原这个地区呢，吼是咱台湾上界侪这个中小企业的这个制造业的所在，较早拢是哪样啊？上界侪的选票啦，吼。各位，即届呢，吼，离丰原啦，吼，支持民进党的票数超过国民党8%。所以讲，各位你来看，这个真无简单的一个所在，伊会怎变过来要支持民进党呢？吼，伊就是反对恶化。所以中小企业伫遮吼已经有改变，所以咱黄仁宇啊，中立迄黄仁宇啊，伊嘛是会当当选立委嘛是安尼来的，这是咱第一点中小企业。第二点呢吼，即个中产阶级啊，中产阶级即届呢吼，有若真侪出来争即个啊支持民进党，伊无去支持国民党啊，因为真侪专业人士，律师也好，吼啊即个医师也好，即个律师呢吼，台北市的律师。有2000几个啦，吼，5000几个咧，一件2000几个真正咧做啦吼。
因足侪拢来甲我讲啊，因较早吼，咧做律师都免拍诉讼，干那挂法律顾问啊，伊一年固定了几百万的法律顾问钱入来啊。伊讲，即马拢走去中国啊，我法律顾问嘛无通去挂咧，诉讼嘛少咧，做足侪中产阶级的人啊，拢即马拢出来反对一个法，反对写一个政策咧。啊，遮佫有真侪啥个军公教的，军公教的吼。我伫空总咧个做官兵权益保障委员会的委员啦吼，我听因遐内底咧讲啊，即个军公教真济啊，因对近两化的两岸政策一个话，其实因是反对的，因无爱出来投票啊，迄条政治就是设计要叫因出来投票啦，吼，即中产阶级，吼，啊来个第三中咧吼，就是中南部，咱中南部的农民交中小企业主咧吼，即届咧吼，即个票数啊吼。包括台中拢大量出来，即个支持即个民进党咧反对一个法，所以各位咱来看一边一国啊吼，伊用废一个法交停阿扁啊的诉求啊吼，伊提名41个，当选34个啊，36个啊，吼，啊伊落选的拢是落选头啦，内底有12个迄个选举上届关票，所以讲反一个法，连即届内底啊吼，使得因选举啊吼无往不利就对啦吼，即中南部。啊，中下蓝领阶层呢吼，薪水下降，失业率高，啊，厝价尤其台北市的厝价阁非常的高，新北市的厝价嘛足高，即造成讲啊，我薪水下降，啊，厝价阁高，我根本买厝都买袂起，吼、哦，啊，这呢吼，拢是一个话交前中的这个经济政策所造成，民主进步党哩即届真正确就是伊去批评咱台湾好业生差别大，好业生差别大。失业率高，吼，啊，咱的实际的所得降低，吼，这就是一个化的负面效果。民进党二次届选举去强调这点，这是正确的，这是正确的。以上，甲各位做一个报告，感谢。多谢郭教授哦，更加多谢伊不时安尼台南吼，成功大学台北两地安尼撞来撞去啊，真感谢。因为时间吼，关系咱较紧过来请吴云贤哈，阮台教会在发展组召集人吴教授。